是谁放的啊？那卖多少钱？200元。200元。40块的。可是我只有20元耶。20元也可以。也可以哦，你怎么那么好，老板？因为你是超级好老板嘛。嗯。老板，我发现一个东西。这个东西给你，放在我那边。煮好了。那你还要再吃一碗吗？打粉呢？对，你就把它铲起来放在东西。我已经吃饱了。你要吃的话，这道够。好。小凤，你前面长，小凤。